这就是全网效率最高的刷怪塔。不好意思，放错碟了，现在才是正常的运行状态。你现在看到怪物只有一坨，但实际上每秒钟就会有467只怪聚在这一坨上，而我则在生存模式做出了这台刷怪塔。OK， 回到我们的生存系列，上一期我们把控制域的基岩全部给破了，然后末尾我是说想要去测试一下光照抑制，但是由于麻将在 1.2 时所做的光照更新上的优化，导致我无论试了什么样的方法都没有成功实现光照抑制，那我就一气之下做了一台全网效率最高的刷怪塔。我们红石玩家要让麻将知道，没有光翼不用切门也可以突破世界纪录。没错，主世界是一个传吸刷怪塔。何谓传吸？就是怪物刷出来一瞬间就被传吸走，传到地狱门。首先我们来背一下材料，它要7盒不到的黑曜石。我这里呢是钉上了末地的黑曜石柱子，先用铁头功把基岩都给破了。说实话，当初我第一个控制域应该坐在地狱，当时为了有一种循序渐进的感觉，所以坐在了主世界，导致我现在没有凋零，不能做黑曜石农场。但这个小问题怎么能难到我呢？就算没有凋零，我照样量产黑曜石给你看。首先我造一台我自己设计的 1.111 倍速下弹加速3样后纳机，来把主岛的大部分末地石给炸掉。哎呀，炸之前得把门先给堵上啊，不然主世界想都不敢想啊。炸完末地石之后呢，祭出我3年前设计的黑奴挖黑曜石小助手。我第一根选了根只有5格粗的练了练手，后面又继续挖了2根9格粗的。可能你觉得这个机器没啥技术含量，那我在后面做完凋零骷髅塔之后，备货1000万效率的边境主人塔的时候，会用凋零当工具人来全自动帮我们挖黑曜石柱子，所以可以点个关注，期待一下吧。挖完3根柱子之后呢，7盒黑曜石也是挖够了，剩下让我头疼的材料是这么多将近1盒的发射器。哎呀，它的合成实在是太坐牢了。还好我在直播间找到了一位幸运粉丝，愿意主动上我的当来帮我合。没过一会儿，将近1盒的发射器也合够了。最后一个难搞的材料就是海龟蛋了，这是吸引那些不会被传送走的猪人和小僵尸骑士用的。好在我在前几集在找女巫塔的时候发现过一处海龟，在小地图上标记了下来。哦，下了，带回家吧，反正它只要在沙子上面就可以孵化。哇，怎么一下子下这么多？哦，它是随机下1到4个的是吧？就这样，我就在家旁边养起了海龟，不知道养了多久啊，终于凑够了7组，也就是要用的量。因为就7组没有更多，我当时就没有专门去做 AFK 海龟蛋农场，因为我大概看了一下，感觉操作方法跟手动养差不太多。OK， 剩下的材料那都是备起来相当的简单啊。备完货之后开灶。
造完第一层之后呢，就要给发射器里面填一艘船啊，一个发射器一艘船，发射器不是总共不到1盒吗？然后算了一下，船的话要60多盒，然后又合成了60多盒的船。这放船这一步是我做这台刷怪塔的所有步骤中最难受的一步，而且我总共放了2个小时，整整一个电影的长度啊，相当于你的朋友出去跟他对象去看电影的时候，你正在放，等他回来的时候你还在放。这样子比喻能明白这过程有多难受了吧？不过在直播间各位朋友的陪伴下，最后也是顺利放完了，然后就是继续造了。造整个主世界部分我大概花了10几个小时吧，虽然说只有8×8区块，但是自己去造起来还是挺累的。对了，刷怪塔为什么要造在沙漠呢？因为在沙漠，僵尸刷出的权重就会比较低啊。僵尸的低了呢，其他2种怪的效率更高了吗？啊，我在第10集讲的要避开史莱姆也是一样的道理。史莱姆会占用权重啊，这样子会影响一些效率。主世界部分造完之后呢，我们来做一下地狱部分。这个刷怪塔为什么能有600万效率？它的玄机就在地狱部分。如果没有这一部分，它的效率可能就只有不到250万，而有了它之后就能达到600万。好，造完之后，主手拿抢夺3的剑，副手拿弓。好，这样你们应该能看出玄机在哪了吧？这样子操作之后，这个剑就会带上我们的抢夺属性，然后它点燃的 TNT 就会有掠夺的效果，直接让我们刷怪塔的产量乘以2.5倍。当然它是有代价的，那就是消耗 TNT 和打火石。不过就这么点 TNT 消耗量，在它的火药产量面前不值得一提。OK， 开机。要来了吗？要来了吗？要来了吗？关完尾和屏之后15秒啊！要来了吗？要来了吗？哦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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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开炸了开炸了！哇，客户端个位数 MSPT 只有20几啊！相信你一定疑惑为什么怪物会一动不动吧？因为它们都被储存在了弱加载区块当中。什么是弱加载区块呢？首先你站在原地不动，能看到的所有方块全都是强加载范围。弱加载区块呢，就是在强加载区块外面2圈，那里会计算红石机器，但是不会计算怪物这种生物实体，所以它们就不会动，而且一点卡顿都没有。那么本期内容也是顺利结束了。可以看到我目前还没有做收集，你们可能会说，哎呀，这收集填打包机可能要填死人是吧？但是我要做的是烧车自动分轨，然后用普通的打包机，用不着分类的打包机，这样子漏斗跟投掷器一个物品都不需要填，完全拒绝坐牢。那么敬请期待，拜拜。